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投票开启黑神话悟空多项入选，成功霸屏2024年十强年度榜，黑神话悟空2021初版铁扇公主建模公开，网红脸拉满，女玩家完美还原，对比现版的破碎感，你比较喜欢哪一个版本？各位黑神话悟空的大佬们好呀，对于黑神话中的铁扇嫂嫂，相信有不少玩家是非常喜爱的。最近杨琪又放出了2021初版铁扇公主原画设计为扫脸模板，大家觉得如何呢？个人感觉对比原版的话，初版乍一眼是挺好看，但气色太好了，完全不像游戏里那个老公出轨、孽子惹祸、家庭破碎的牛魔王夫人。个人感觉初版设计更适合玉面狐狸，初代很像国内网游的标准网红脸，改版更有特色，初看并不惊艳，但越看越有韵味。黑神话好多角色都有这种感觉，最近也有女玩家 cos 的铁扇公主就非常还原初版，一起来欣赏下吧。可以说初代很像国内网游的标准网红脸，就是那种千篇一律的好看，美的没有特色，游戏里短短的出场时间想让人记住这张脸估计很难，但改版之后的嫂嫂更有特色，初看并不惊艳，但越看越有韵味。黑神话好多角色都有这种感觉，其实也不是说初版不好看，也不是什么网红脸就不好，反正我们又不搞西方政治正确那套，就是简简单单的深度不够，沧桑感不足，撑不起角色，后面那版就够味了，真的具有韵味。不得不说美肩水平真的高，感觉初版是建模发脸，就是想看个最终效果，最终版本是请的人做的脸模，最终版真的很贴切背景故事，不用出版是好的，画风直接跟其他角色不是一个维度，更接近国产 3D 动画喜欢扎堆的美化风格。但也有玩家觉得不妨看作是两个时期的铁扇公主的人物形象，左边的是女仙时期的娇柔妩媚风姿超超，跟章节末动画里的形象比较贴近，右边的形象是西游结束几百年后的形象，被命运和家庭操碎了心的母亲，面容难掩憔悴和彷徨，适合放在天命人的故事里。那么最后再来对比另一位 coser 的人气铁扇，大家觉得初版好看还是现版本更讨喜呢？不妨留言交流下呀。前段时间大家都在讨论黑神话悟空是否能获取 TGA 的年度最佳游戏，但却忽略了国内的2024游戏十强年度榜，可能网友对于这个榜单不是很了解，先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是由中国音速协游戏工委组织发起的一个年度投票，年度榜将评选出四大企业榜和六大游戏榜，投票时间为10月14号到10月18号，一共持续5天，想要参与投票的玩家可以私信投票即可参与。下面给大家说一下这次黑神话悟空入围的奖项，目前一共有7个，分别是优秀中华文化游戏、游戏客户端游戏、优秀游戏音乐设计、优秀社会价值游戏、游戏游戏科技创新企业、优秀走出去游戏企业、优秀游戏研发团队。从目前的一个情况来看，黑神话起码能拿3个以上的奖项，最为明显的应该就是游戏中化文化游戏和优秀社会价值游戏以及走出去游戏企业，当然其他不是说不能拿，而是靠大家一起投票。但比较让小编意外的是，游戏美术方面居然没有入围，没记错国外唯一给的就是美术方面的入围，但这次评选并不分游戏类型，所以如果单纯是靠投票的话，一些手游的玩家相对来说比较狂热一些，可能是受众群体不一样吧。黑神话主打的成年人大多数都是有工作有家庭，已经过了那个争强好胜的年纪了，总之无论结果怎么样，黑神话在天命人心中已经是最好的游戏了，这一点已经得到了多方面的认可。